属，这个社会天理何在？公道何在？有钱人的命值钱，我女儿的命就不值钱吗？热死我女儿！别无理取闹，还不把他轰走！要么公开道歉，要么停职，不要在这个时候给我惹麻烦。江医生面冷心善，我们都相信他不是这样的人，这中间肯定是有什么误会。江天才，你为什么不解释清楚？你知不知道你现在离开就是在自毁前途？我毕业了，这个月回国，见一面好吗？明明是那个家属闹事在先，凭什么要江大天才背锅离职啊？肯定是这医生做了什么亏心事，否则他为什么要这么快跑？平京不留人，自有留人处。哥，只要你不嫌我们这儿地偏庙小，来了这儿，你保管就是颌面外科副主任。陈医生，快！这边，快，这边，快，哎，让开！唐毅，你今天不是休假吗？什么情况啊？碰巧遇到的摔伤患者，赶快通知陈医生下来会诊。好。哎，你醒一醒，能听见我说话吗？有没有头晕胸痛？手脚能不能动啊？哎，你别睡，醒一醒啊！哎，你的手，消毒消毒。没事，先处理病人。我帮你抱，没事，先处理病人。面部有软组织裂口。吸引器，快！我现在总算知道我们儿牙的好了，至少不用面对这么血腥的场面。别废话，口腔打开。口裂黏膜撕裂，口里有血肿，舌体抬高，46、47牙槽突连带断裂，先送 CT。血氧掉到88了。我是平津第一医院颌面外科医生。口底进行性血肿引发的舌体红肿，气道阻塞。等你影像结果出来，人已经可以宣布死亡时间了。你该不会是第3名松氏颌壳进推，牵制尽快小号。血氧多少？血氧90%。不好意思，刚下手术，情况怎么样？把他下巴拖住，准备牙间结扎更撕。血氧94%。现在可以送 CT 了。颅脑、颈椎、胸腹都正常，下颌骨开放性多发骨折，伴有软组织嵌顿，情况倒是比预想的好点。那现在能手术吗？双侧下颌角骨折合并正中联合粉碎，但舌骨上肌群附着点完整，现在手术会扩大扯上去。不稳定型多发骨折，
需可靠的恢复下颌骨的连续性。一旦骨折端移动，造成软组织的进一步损伤，加重血肿，就有可能造成患者窒息而死。患者的氧合指数刚过临界值，术中翻瓣会加重组织水肿。大医院下来的主治医生，不至于连这点常识都没有吧？术中的组织水肿尚可以控制，但现在骨折端每动1毫米，血肿就要挤占5毫升的气道。你数学是体育老师教的，这点账算不平啊！哟，大家都在呢，看来就不用我给你们互相介绍了。师傅，要是现在进行手术，那术中的风险概率……术中风险的概率再大，也大不过病人窒息的风险。我认可江医生的判断，准备手术。组织已经完全暴露，考你们个实操题：下颌角粉碎性骨折，下牙槽神经完全离断，咬合功能紊乱，怎么样在单次手术中同时保住神经功能和咬合关系？神经外膜缝合加3D 咬合导板牵引马环稳位，钛板跨神经血条无力。哟，同步率还挺高的，有点意思。你这样入路会损伤颌神经的。看到这个45度斜面了吗？沿左侧走行剥离，比教科书上教你的至少要快30秒。继续剥离。完美，师傅，您收工，剩下我来。下颌生殖区骨折端向后移位，有可能伤及面部神经，确定不继续探查伤情。你觉得呢？你不应该没考虑到，还有面神经损伤的可能吧？你俩换位，手术继续。周6的时间不行了，您看周1可以吗？啊，好，那我这边帮您约上。行。唐妹妹，忙着呢。哎，好嘞。哎，咱们院新来的那个江医生，你听说过没有？听说没？平津医院口腔颌面外科最传奇的主治医生，手术成功率虽然是全科第1，但门诊投诉率却是全院第1，孤傲自大又不近人情。怎么？裴医生是想向他看齐啊？你看看，看男人的眼光就是有问题。我倒是觉得人家江医生潇洒不羁又有能力，比那个小肚鸡肠的陈某人好10000倍都不止。你再敢说陈医生试试？你这个女人这么暴力，除了我，没人敢要你。哎，唐医生，唐医生，唐医生，你怎么看？什么？就今天新来的那位医生啊，他今天还在抢救室去。你手咋了？没事，应该是送患者来的路上被划到了。没事，我先去换个药。不好意思啊，我以为没人。你不知道自己走错更衣室了？
口腔综合科，你还真是什么患者都敢接啊！以后出门戴上眼镜，别吵了。刚刚救人的时候不是手眼协调稳如泰山吗？怎么现在连更衣室都分不清了？需要帮您挂眼科吗？你有焦虑症？我知道，我昨天别说话。哎，黑姐，过来过来，来了。处理掉你那些坏心情，我神经，指尖落在你腰背附近，不相信，忘记了提醒我深呼吸。可以开始了吗？可以开始。病人现在血压120、60，心率56，生命体征平稳，没问题。有没有过敏史？没有。准备手术了。哎，好。老大，你这手术做的真好，长见识了，比之前快了整整15分钟。你和上次相比，进步的幅度不大呀。还是江医生厉害，师弟，你还得练啊。医生，我儿子怎么样？手术很成功。副总，我没说错吧？有江医生在，你大可以放宽心。是，张医生，谢谢你啊！今天幸亏有你，有没有时间一起吃个饭？就这么定了，秦夫人一起吧。医生，辛苦了，辛苦了。我女儿呢？她怎么样了？你没看到她吗？我去看。哎，你怎么打人呢？有钱人的命值钱，我女儿的命就不值钱吗？你发什么疯啊！快打电话报警！讲讲良心好不好？明明你对我女儿的情况最了解，明明我女儿比她儿子先到，为什么放着我女儿不管，要先给有钱人的儿子做手术啊？医生，我求求你，我就这么一个女儿，你把我女儿治好，你让我给你做什么东西？医生，救救我女儿！救救我女儿！哎，先生，干什么你？干什么？你干什么？救救我女儿！先生，救救我女儿！先生，救救我女儿！放手！医生，我求求你！无良医生竟当众殴打患者家属，这个社会究竟是怎么了？平津第一医院口腔颌面外科主治医生江天才在抢救患者过程中无视患者需求。抢救室为何会成为冲突高发区？是沟通机制的缺失，还是医疗资源紧张导致？我们结合最近在平津第一医院。为什么要动手？他是病人的家属，你是一名医生。你看见没？医者仁心，怎么就不能好好解释？如果我说我没有动手，你相信吗？你看看，你看看，这视频拍得清清楚楚的，你还狡辩？你必须公开道歉，解释你为什么要先救有钱人的孩子？你为什么就为了你的全国第一？
你就对奶奶弃之不顾。如果你先给奶奶做手术，她就不会死，是你害死了她。面对亲人和患者，医生必须做出抉择，因为生命从来不会等待。可能是因为父亲的言传身教，当然要先救最有价值的。我。既然你那么恨他，为什么还要像他一样选择做一名医生？你心里不是应该最清楚吗？江天才，我告诉你，我给你2个选择，要么公开道歉，要么停职。金刀奖马上就要开屏了，你不要在这个时候给我添麻烦。专科生育的排行马上要开始了，你不要在这个时候给我添麻烦。我辞职。嗨，江医生，江医生，好帅呀！哇，这医生好帅啊！这是我们新来的医生。哟，江医生来了，我知道你挺厉害的。谁看他喝醉那样，我们几个人都抬不动他。早餐给你带了，忙完一起去吃烧烤啊！这样一定让你跟他非常的感。哎，等一下！不是，他这人怎么这样啊？你们俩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怎么老是针对你啊？哎，让开！这赶不上了都。可能是怕我把咖啡又洒在身上吧。你也去4楼啊？那谁，你还记得我吗？我们昨天刚见过，儿牙裴喜，我呀，你还记得我吗？哎，咱们大医院来的专家平时都这么惜字如金吗？要不咱俩加个微信？第一，我不叫 A；第二，我也不是什么专家，只是一个主治；第三，我不想和话多的人待在一起，尤其是你；第四，作为一名医生，即使不是专科，在昨天那样的情况，你应该具备基本的急救知识和技能，而不是像你和你的同事一样手忙脚乱、胡乱操作。我去，这骂人的逻辑比我的牙模还精。哎，我还没出去呢！我跟你们说过多少遍了，要用心专心，要心无旁骛，要把患者当成你们的父母，排除一切干扰，用心治疗。小江，昨天的手术表现得不错。像你这种人才来我们美恩医院，那可是来对了。你就应该在正确的位置上呀，发光发热，啊，看看。为什么是综合科？综合科好啊，综合科可是我们医院的核心科室，那有多少人想求着我，我都不给。抱歉，
我不接受。你是不接受，还是不敢呢？啊？颌面外科，否则免谈。年轻人，不要把平台当成能力。真正有才的人，站在哪儿都是巅峰。就综合科，爱干就干，不干走人。臭销售，跟我俩玩个性，你还嫩了点。哎，你说他怎么到咱们科了？我看他哪都不顺眼。你们看他走路那个姿势，就是，天天拿着那个鼻孔看我们，他瞧不起谁呢？你说是？小雀，你们聊啥呢？这么热闹？哎，一级警报，一级警报，别一惊一乍的。鼻孔朝天走路那个来我们科了。谁啊？就那个江天才，来我们科。医生，你看我这牙有点起云盖，干掉个茬，你给我看看能不能胶粘一下，我晚上还有个局呢。你这牙劈得跟柴火似的，胶水可沾不上。以后烟酒少碰，得拔。得拔？不行，我男朋友说了，我这智齿位置长得好，拔了影响我财运。你就给我开点消炎止疼药吧。建议你先治一下恋爱脑，换个男朋友再来挂号。医生啊，你要不要说的那么严重啊？我们老家上火牙痛，喝凉茶也有很好的效果。您这是蛀牙引起的牙髓炎，如果不根管治疗，全口牙都要烂掉，到时候神仙水也救不了你。根管治疗，神仙水也都不能少。江医生来我们综合科，还真是大材小用了。知道就好。那。江医生，我再次跟你道歉。昨天真的不是故意要弄脏你的衣服，也不是故意要占你便宜。你真的不用躲着我。作为同事，我们之间的恩怨就一笔勾销了，怎么样？你不说话，我知道你答应了。那江医生，能不能帮同事保守一下秘密啊？你大可放心，我对这里所有无聊的事情都没有任何兴趣，包括你。哎，你是不是觉得自己特委屈啊？觉得只有在手术台上才能发挥你的价值？打个赌吧，要不是曾院的安排，你连进我们科的入门资格都没有，你信不信？不信啊？好，今天你要是能把牙刷干净了，以后你的患者我全接了，怎么样？敢赌吗？你在羞辱谁啊？江医生，是不是我们这边的牙刷不太适合你的牙呀？要不然帮你换一把。你用牙菌搬牙膏？愿赌服输，牙可不是刷的时间长就代表干净了。张嘴。
张嘴。巴氏刷牙法，牙刷伸进牙龈斜沟45度，下牙朝上刷，上牙朝下刷。如果控制不好抖动幅度，就在牙齿咬合处画圈圈，但千万不能颌面拉伸。不高兴，这是属于你我的秘密和伤心。唐一，找了你半天，原来你在这儿。这知道江医生上班第一天就被投诉，所以来送温暖了。他被投诉了？什么时候的事儿？10分钟前吧。江天才，你可真行啊！综合科从来都是全院最有，怎么你一来就给我们挂彩？江医生，既来之则安之。你看我想调过来帮忙，可都没机会。那就别站在这里碍事了，慢走不送。是曾院让我来通知下委会，别缺席。哟，那我可得吃饱喝足，好好听讲了。师兄，食堂走起。国内心外权威专家江兆和在心脏瓣膜置换、冠脉搭桥等复杂手术领域做出卓越贡献。金刀奖终身成就奖的颁奖现场，江教授公开接受本台采访。家属请回避。天才，天才，天才。医生，你看到我爸了吗？没有啊。医生啊，你看到我爸了吗？我爸他在哪儿？啊，没看见。你好，你看到我爸在哪儿了吗？没看见。你们为什么都不告诉我爸在哪儿？都在瞒着我什么？江医生在手术室，是卡门豆直播手术，室里所有媒体都在，他下不来。病人抢救无效，临床死亡时间23.05分。患者74岁，女性，因下唇肿物糜烂，表面不愈合2个月，要求入院治疗。经查，右下唇肿物约2.5厘米，表面糜烂，基底较硬。我们对患者的局部病变组织进行了活检切片，病理报告证实，患者为右下唇高分化鳞状细胞癌早期。患者呢属于高龄老人，患冠心病多年，长期服药。心功能尚可，患者又系知识女性，对生活质量还有容貌外观要求较高，治疗愿望迫切，所以呢，希望我们院能够尽快给出最佳的治疗方案。情况呢，大概就是这样。有什么问题，大家都可以说一说，啊，不要拘谨，好不好？他这个肿瘤好在是发现比较早，分化程度比较高。预后相对比较不错，但考虑到患者的年龄和冠心病史，手术风险还是相对比较大的。我认为我们可以进行一些局部放射治疗，看看效果如何。但是放射治疗的局部控制率不如手术，按照他这个心功能评估结果，完全可以更直接的切除病变。到时候
这个缺口可以直接拉拢缝合。虽然术后下唇外形差了点，但手术过程相对简单，也更安全。可是这样术后造成的下唇小口畸形，患者恐怕难以接受。他都已经74岁了，这点小畸形影响不了他什么。再说1年以后，如果肿瘤没有复发，还可以做2期整形手术。他的身体状况能不能承受得住2次手术都是未知数。我们既然有能力一次性修复，留给患者一个更好的生活质量，为什么要退而求其次？一次性修复，你能有多大把握？咱们河外讲究的是功能为先，为保证功能的基础上再考虑美观。年轻人想要表现自己可以理解，但不要拿病人的生命开玩笑。更严谨。好了好了，大家不要吵吵了，我们先听听曾院长的意见。我觉得咱们这个病例下唇病变切除以后，用同侧颊部黏膜翻转滑行瓣进行同期修复，修复后外形美观，张口基本不受影响。老张啊，看到没有？这就是长江后浪推前浪。我说江天才，你不要老是躲在后面，到前面来给大家讲一讲，我们大家伙都听一下，好吧？鼓掌！陈医生，我们能看到，因为这位患者的情况比较特殊，别翻人家脾气。所以呢，我们应该设计有针对性的治疗方案，在治疗的前期跟家属进行有效的沟通，又没礼貌并且又爱客观评估患者，这不跟陈医生写的一样吗？以及治疗人家陈医生都没说啥，他倒上赶着出风头。陈医生，帮我看一下。这里，还有这里。哦，这里是吧？啊，行，马上就开。那这个地方还是需要修改一下。那这个治疗思路是没有问题的。哦，行。唐医生，看来你们综合科最近业绩堪忧啊。河外的手术，你2位也要来指导工作了吗？指导可不敢当，我呢，活到老学到老。也是。就你们科那点活，拔牙补洞，没什么挑战性。我看要不调到我们科来，我教教你什么叫真正的技术。有本事一辈子别牙疼。12点方向体力精锐，建议扩大切除2方面。注意保护神经，再给我点视野。你见过这么难度高的手术吗？出血有点多，先止血。止血钳。血压150、90。说挺快的。铁子，逆行前，沿口角联合部反向扭力。弄鼻洞。标本摘除的还算可以。接下来就看瓣体的转移程度了，这才是今天的重场戏。牛吧？说是没有问题。曾院，切缘阴性。现在开始，夹黏膜瓣制备，注意保留面动脉假肢。纱布，止血，根本看不见出血点。
找到血动脉，输血。血压160/56，心跳95，出血量150。交出去回避。发现出血点了，是根比较粗的分支动脉，在这个部位很少见。止血。看什么呢？止血钳。探查血管。你原来在平津就是这么做手术的，谁教你的？手术室不是你逞英雄的地方，做好自己的事情。江医生，你刚才那波操作简直了，你教教我呗。乐于助人是好事，但不分场合的自负，那可能就叫添乱了。江医生，下次得注意。陈医生，不是我说你啊，你有的时候啊，真得向我学习学习，心胸宽广点儿。你是二丫大哥大，自然立于不败之地。哄小孩嘛，我是不如你。行，你有本事，我看你在台上连自己心率都稳不住。哎，江医生，我还是佩服你。上次的治疗方案发你邮箱了，记得查收。哎，江医生，今天的事情是我连累你了，你想怎么说我都行，但能不能拜托？哎，我还没说完呢。我没必要替一个不专业的医生保守秘密。如果你克服不了自己的心理障碍，趁早转行，别拖团队的后腿，也别拿患者的生命当儿戏。上车。啊？
我来这儿，很久没有这么放松过了。我是让你来调整心态，不是陪你出来玩。随心吧，你非得给自己立一个生人勿近的冰山人设，你不累啊？心理学上说了，你这种行为有一个专有名词，就叫做抒情障碍，就是心里明明有情绪，却表达不出来，总是藏着掖着，被人误会。你学的倒是挺杂的呀。这书上还说了，说往往是因为在童年的时候呢，缺乏关爱和沟通，总是不知道如何正确的表达自己的情绪，总是习惯隐藏真实的自己。前女友啊，你干嘛不接？管好你自己，小心掉海里。心理学上还说了，一个人对另一个人刻意的保持距离，不是因为讨厌，而是因为逃避。江医生，你属于哪种？家属请在室外等候。Daniel。请抱抱糟糕的我吧，能晚点送。又烂在回忆里碎了，雨水浇大又落下，随便是泪还是雨吧，请路过我的世界吧，是明是暗是为你种的花。对不起，只因为你有志向，书信很短，可思念很长。如果想念会说话，偷偷拆穿我牵挂。如果相爱有时差，我应该属于第三种，放不下执念的那种。执念要是那么容易放下，就不叫执念了。记得。这个好漂亮啊，怎么卖啊？24，姐姐很便宜的。那我拿2个，2个28，谢谢漂亮姐姐。妹妹，拜拜，拜拜。小老板，我想买你个小海螺，小海螺怎么卖呀？姐姐，慢点，慢点啊。
韩怡姐姐，我怎么感觉有其他人啊？姐姐带男朋友过来吗？别往深处跑，注意安全啊！别瞎说，这是姐姐的新同事，江医生。哥哥，我能摸摸你的脸吗？好。嬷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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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爸爸在，爸爸在，别怕，别怕，还在不开了，嬷嬷，救救我的孩子，谁来帮帮我呀，嬷嬷，这孩子怎么穿成这样？女儿啊！没事。哎，这还掉了颗牙。别碰！你是医生？快打120！哥哥，你长得真漂亮。哦，你这么有眼光啊！就是这双手好像很熟悉，哥哥，我们是不是在哪里见过啊？我也觉得，好像是在哪儿见过。你这么小就学会搭讪，你真小心把哥哥给吓到了。那我给他一颗小海螺。哦，这么小就学会收买人心啊！长大了可怎么得了啊你？啊，对了，姐姐今天给你带了一个小礼物呢，把手伸出来，摸摸看。这是我的小乳牙，真聪明。姐姐把你乳牙上面的小黑洞洞全都补好了。你以后啊，少吃什么巧克力呀、糖果啊，千万别把碳酸饮料当水喝，听到没有？哎，今天卖了多少个？才几个？才几个？没事儿，一会儿让江哥哥帮你把东西全包了，怎么样？那你怎么表示一下？抱一抱。换我啦！来，姐姐抱一抱。哦！哇！妈妈，你女儿一定会成功的，对吧？谢谢你，江医生。江医生，姜糖拿铁喝过没？没。唐医生，早上好。哎，今天口红色号不错。这人不对劲啊，谈恋爱了？哎，不对呀，小伙子，我后面这颗牙齿，你今天干嘛不给我一起种啊？您这糖尿病控制不好，血糖不稳定，伤口的愈合能力比较差，这个种植牙容易反复感染。是啊，阿婆，您现在这些余留牙齿还能发挥些作用，已经基本满足日常需求了。等血糖稳定下来，再评估一下适不适合种植嘛。好嘛好嘛，你们说的算。傻小子，有钱都不准。
不用谢。丑死了！赔钱！你先坐。我叫葛宝根，今年63岁。7月17号，我在你们医院一个姓秦的大夫给我装的假牙，我花了5000多块钱，用了没几天，坏了。你说你们医院是不是在坑人？您说的秦大夫，是哪位秦大夫？就是那个秦，就是那个秦大夫。您说的这个秦大夫，现在已经退休了。您这牙呀，属于是正常磨损，赔不了。赔不了。7月17号上午10点30分，在你们医院那个姓秦的大夫给我装的假牙，我孙子还叫我装完了牙领着他去买糖吃。你们医院还讲不讲道理啊？您先别激动，这样，您先坐，我们好好说。哎，这个赔是赔不了，但是我们可以给你修。修？我为什么要修？我不修。大爷，你听我说。啊！你赔钱！你还我孙子！你大爷，你还我孙子！你葛大爷，葛大爷，你冷静一点。哎呀，你可真行，又跑这儿来了。蒋阿姨，人找到了，在这儿呢。来了。葛大爷，你没受伤吧？你看清楚，我才是受害者。你这个死老头子，我一下看不住你，你就给我闯祸，人家大夫怎么找你惹你了？你给人泼一身啊！他不给我赔钱。哎呀，你赔什么钱呢？你这牙都用了10年了，人家凭什么赔你钱？没事没事，蒋阿姨，消消气儿啊，消消气儿。哎呀，没事吧你？对不起啊，大夫，我这个老头子他老年痴呆了。平时犯糊涂，见了什么人都会乱骂一通，真的不好意思，给你添麻烦，给你添麻烦。没事，阿姨，没事的啊。来，哎呦，大孙子，怎么还哭了呢？别哭，爷爷给你买的什么？棒棒糖，可乐味的，你不最爱吃吗？尝一尝。睁开眼睛看清楚，我是你老伴儿啊！走走走，咱们回家吧啊！不好意思啊，没事，阿姨，慢点啊。走走走。你大孙子在哪儿呢？没看见他呀。回家了。我还得给他买糖。好好好。葛大爷的孙子，10年前的7月17号走丢了。清醒的时候，这些年他就在周边的几条街来来回回、反反复复的找。糊涂的时候，就像今天这样，移花接木。谁也控制不住他的情绪。经常来这儿吗？孙子丢了，儿媳离了，儿子也闹掰了，出去10年都没回来过。哪儿还有他能去的地方呢？也只有在这儿，我们可以陪他聊聊天，说说话。你手烫伤了？没那么矫情。护士没跟你说过诊室有常备药箱啊？抬手。
Daniel， 看来我来的不是时候啊。我给你打了那么多次电话，你为什么不接？工作忙，没时间讲。没时间跟我联系，却有时间跟其他女医生听海、吹风，你还真是会享受生活。你跟踪我？我想看看你现在的生活。过去我认识的丹鸟是所有人眼中的焦点，现在为什么自甘堕落在这种地方？而且在一起这么多年，江医生就没找过他。就是。七月，刚刚那个牙周炎患者，你记得明天要随访，注意恢复情况啊。行。哎，唐医生，刚才来的那位美女是江医生女朋友吧？看着可不像一般人呢。看她那包，那可是限量款。哎，你们说这种大美女能看得上江医生这种怪人，这眼光也是够独特的哈。就是，咱还想不通呢。哎，你们说她是前女友还是现女友啊？应该是现女友。好了，别再八卦了。林菲儿，认清你的身份，我们已经一拍两散，你现在凭什么指手画脚我的生活？我从来都没有说过要跟你分开。那这些年到底是谁在逃避？电话不接，微信不回，国际上的各种峰会和学术论坛，你倒从来没有缺席过。你怎么好意思说这种话？是，我是在你最需要我的时候没有在你身边，但是这不代表我忘记了我们的感情。丹鸟，这个戒指你还记得吗？这是我们当年在一起的时候你亲手刻的。我们当时不是说好要一起带着它走向巅峰的吗？这么多年，我无论到哪，我从来都没有忘记过。我只是想守护好这份承诺。你应该是忘了，想要走上巅峰的人，一直都是你自己。丹鸟，是我那个时候太年轻，太想要成功了，我很多想法都很冲动。但是这么多年，我从来都没有忘记过我们的感情。我现在回来也是为了你。我真的是很想弥补我们错过的那些年。没有谁可以原地踏步10年，去等一个人回头。你要是真的往前看了，就不会这么多年还是一个人。别把自己看得太重要，我只是在等值得我继续前进的人。如果相爱要时差，能否陪我闭着眼说谎话？你不爱我，不要你。感谢啊！不用谢，希望你和宝宝都注意健康。你是不是还单身啊？要不咱俩加个微信，我把我弟弟介绍给你。他呀，人高话少，工作好，但最主要的是他疼媳妇儿。你要是嫁给他呀，肯定不会让你受一点委屈。联系方式我回头让他们推给你。你以后有什么口腔问题都尽管来问我。但是这相亲的事情，咱们就暂时放一边。我们唐医生啊，可是有人追呢，跟人家陈医生俩站一块儿，那叫一个养眼。真可惜啊，好不容易看上这么一个妹妹，要模样有模样，要技术有技术的，这样以后谁娶了你啊，可享福喽。走吧，我送你下楼。去吧。哎，你单身吗？我啊。我来只是想告诉你，我和林菲儿其实……前女友嘛，特意来找你求复合，多好的机会啊！江医生，你要珍惜啊！
让你相信，除了我，没有人更适合。我跟你说啊，我昨晚动用了点小小的人脉，查了一下那位情人节，你猜怎么着？不查不知道，这女人狠起来真没男人什么事儿了。国外10几篇重量级论文全部都是她写的。现在一回国，平津各大医院争着在抢，简直不要太风光了。不过像江天才这么毒舌又龟毛的男人，简直配不上我情人节的英姿飒爽。哎，你说女人独美不好吗？非得吊死在一棵歪脖子树上，简直想不通。不是，人江医生哪里就不好了？你不会是被他的外表给迷惑了吧？你不是喜欢陈医生吗？乔七月，你哪里看出来我喜欢陈医生啊？那是对师兄的尊敬，尊敬好吗？哎，你没否定我啊？你不会真对江天才有意思吧？老我一个人单恋有什么用啊？那是他没眼光。不过陈医生对你的心思都写在脸上，你看不出来啊？他有吗？算了，当局者迷。反正你记住，男人没一个好东西，只有姐妹我才会跟你站在统一战线。好啦，你赶紧出去看看患者什么时候到。走了啊。哎呀，走吧走吧走吧，不让我患者等着。我走了。走走走走。江医生早，江医生早。你是打算后半辈子就这么给人修牙补洞混下去是吧？昨天晚上我在网上义诊的那个腮腺瘤的患者，昨天安排在哪个诊室？哦，他刚刚改挂陈医生的号了。又一个变卦了。江医生，您也知道，咱们科室还是看牙的多。那人家来了，到楼下看见陈医生在，自然会改主意。要不这还有几个美白修复的，您安排一下。他竟然生气啊！江大夫啊，谢谢你啊！上次我老头子那么对你，你都不跟我们一般见识，还愿意继续帮他看牙。都是误会，别往心里去。来，慢点啊。我儿子离开家的时候，不比你大几岁，10年了。这个没良心的，连一个电话都没有往家里打过。好好的怎么又哭了呢？别哭，儿子是结婚，又不是不要你了。劝劝你妈，大喜的日子别胡来，还哭哭啼啼的。不好意思啊，江大夫，老头子你又糊涂了，这是江大夫。什么大夫？你领你媳妇去看大夫了？大夫怎么说？男孩女孩啊？男孩。男孩女孩都一样，只要健健康康的、平平安安的，比什么都强。我和你妈呀，没什么本事，将来也帮不上你们什么大忙。这带娃的事情就交给我们，啊，你们该忙就忙去吧。葛大爷天然牙形冠修复的可能性不太高，所以目前最适合的方案还是佩戴活动义齿。您平时要多注意一下葛大爷的口腔状况，避免他误吞误吸。
这是口腔卫生一些注意事项，还有我的电话号码。如果遇到什么不懂的或者不舒服，随时可以跟我联系。谢谢你啊，江大夫。你是个好人，是个好孩子。我们先回去了。我送你。儿啊，你现在都当爹了，就不能像以前那样没日没夜的在外面拼命了啊！孩子一眨眼就长大了，你现在不多陪陪他，往后你想陪都陪不了了啊！躺好，你先躺好。医生，我这个嘴里啊，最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老是出血，而且这口腔溃疡反反复复。我觉得肯定就是这牙结石影响的。我媳妇儿非说我这是上火了，也不让我来看医生，也不让我洗牙，说牙会越洗越松。我们的牙结石如果不及时清理呢，就会越积越多，继而把牙缝填满，然后呢就会导致牙龈萎缩。那如果把牙结石清理掉呢，牙缝就会显露出来。这个时候呢，有些人如果牙槽骨吸收严重的话，就会感觉牙齿松动的。哦，所以说呢，定期节制是非常有必要的。只有把牙结石清理干净了，才能有效预防那些牙龈萎缩或者牙周病的发生。我就先帮您做一个全面的检查。好。哟，您这平时辛辣食物没少吃吧？挺肿啊。哎呀，我这吃的挺清淡呀。这不会是……这样，我先给你开个单子，您去那个检验科验一个血，然后等结果出来之后，我们再……你等一下，我就洗个牙，没必要这么大动静吧？您别紧张，这个就是节制前的常规检查。什么常规检查？我媳妇儿前几个月在别的地方洗，人家也没让查什么，洗完就走了，怎么来你们这儿？啥意思？拿我当冤大头，想坑我钱？你这怎么是这样子的？我们在节制的时候呢，难免会出现一些微小的创伤。那如果说您免疫力低下，或者是血液有问题的话，会造成大出血的情况。那我们也是为了您的健康着想嘛。这样，那是得好好查查，别回头在你们这儿感染什么乱七八糟的怪病，到时候你们不认账，哼！这人不会真是……什么叫疑似 HIV 感染啊？什么叫疑似 HIV 感染？我好好的来洗牙，你们咒我得的什么玩意儿啊？是不是有病？您这个指标有点异常，我们有义务告诉您这个情况，也是希望您可以接受复检。我检什么检？我这口腔溃疡上火了！给我等着啊！来，都过来，都过来！来，都过来！来！你们好好看看啊！我烟酒不沾，黄赌毒不碰，多数难得一个人。说得了什么？这个玩意儿啥？离谱！离院长谱！院长呢？把你们院长叫来，今天必须跟我说吧。先生，您先冷静一下，我们非常理解您的心情，您不要影响到其他人好吗？你们少废话！关你别动手啊！你们一群庸医，没一个好东西。你先把器械拿去消毒，剩下的我来处理。这位先生，您先冷静一下，有什么事情我们好好说，可以吗？这让我怎么冷静啊？干什么去？干什么去？在哪儿？告诉你，今天这个事儿没个交代，谁也别出这个门。哎，你这人也真够有意思的。你要交代，凭什么找人家医生啊？是啊。先不说你这就是个疑似，你就是真确诊了，你也应该反省反省你自己，是不是平时私生活不检点？你再给我说一遍，再说一遍。肯定是你自己的问题，你还怨人家医生。你们等一下，别走，谁也别走，谁也别走！你干什么？你放开！放开！
没事吧这？这要是感染了怎么办呀？你说说。哎呦！曾院，科室发生职业暴露了。职业暴露？对，刚才那个患者的检查结果出来了，江医生的。阻断了吗？走。这事儿和你没关系，为什么要替我挨这一下？路过，顺手。哎，你这个人，人家唐医生也是为你好，你怎么这么说话呀？唐毅，怎么样？受伤没有？哎！进来不敲门，防护也不做，你是嫌暴露人员还不够多吗？江医生今天可是受了大委屈了，要不今晚我做东，给你压压惊。我敢吃，你敢请吗？我哟，还品呢？看来状态没我想象中的那么差呀。师傅，别担心，幸好你第一时间吃了阻断药，这个是至关重要的。而且现在阻断的成功率已经能超过95%，工作上不用担心。我们会找同事替你顶班，工资奖金照常发。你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踏踏实实的回家休息。这期间呢，如果有什么发烧、乏力、疲倦的症状，及时给我打电话，不要硬扛。我们都等着你回来。近日，多名消费者曝光临海市35口腔诊所乱象。受害者陈女士和其丈夫杨先生主动接受我台电话采访。嗨，你来干什么？我来还江医生人情，毕竟你是因为我才受伤的，我来给你做顿饭，不过分吧？不用了，你回去吧。HIV 的传播途径你还不知道吗？我都不怕，你怕什么？你想多了，我将没有多余的拖鞋了，我没法招待你。就知道你会这么说，所以我自卑啦。果然，什么样的人住什么样的家。你这家跟样板间一样，活得还真是没人情。江天才，你至于吗？对客人能不能有点基本的尊重？我现在是特殊人群，免疫力比较低，我得对自己负责。行，算你惜命。看看吧，我都买了些什么。这些都是我在你家楼下超市买的。还有这个面包，我觉得这个面包特别适合你最近的这个。
我不挑食。很难想象你是一个会做菜的人。头绳。哦，我自己来。这是属于你我的秘密和相信。我只是不想我的菜上多出10几种细菌来。我陷进，指尖落在你耳语附近，我相信，忘记了提醒我深呼吸。Shit to confess, I got shit to confess too. Bring feelings on the dance floor. 这点你比我有天赋，让我跟随你的脚步，想你会击中我的角度。要是你就走了 ，MIA for many days， 让你走了。算了忘了吧，我们一起热爱，今晚不作罢了吧。你不在乎的，跟我不想一起跳舞，忘了吧。算了忘了吧，我们要不热爱，今晚不作罢了吧。你不在乎的，我不想一起跳舞，忘了吧。服药过后可能会有一些头晕、头痛、呕吐、腹泻、起疹子这些副作用，不过你也别太担心，这些都是暂时的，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压力。我和林菲儿已经是过去式了，她出现或者不出现，都不会影响我的决定。这就是我上次想跟你说的话。我不希望你因此而感到介意。江医生，我现在和你什么关系啊？你觉得我会介意吗？你知不知道人在心虚的时候的典型表现，就是你现在这个样子？我心虚什么？谁啊？大嘴。当我没来过。怕你一个人太孤独，所以过来陪陪你。怎么样，江医生，脸还疼吗？这么久才开门，该不会是家里藏人了吧？江医生好大的福气啊！你看看，谁来看你了？江大夫呀，蒋阿姨，听说你，哎呀，我们老两口放心不下，这一块过来看看你。这是我们自己种的菜，你多吃点，早日康复啊！给大春留一点，儿子就想吃你种的菜。瞧你这抠搜劲，就是给儿子的啊！我这不都给他了吗？我不能，拿着，我们不打扰你了，走了啊！蒋阿姨啊，我真不能收。哎呀，不违规，这是蒋阿姨的一份心意，你就收着吧，我们这儿都有。是啊，我倒要看这2包都有什么好吃的。哟，江医生，你这知道我们要来，提前准备好满汉全席了呀？
让人家，你学学人家。是啊是，回去就是。哎，江医生，你这藏的可真是够深的呀！不仅手术做的牛，连厨艺也这么牛。怎么样，甜不甜？来，哎，你们先吃啊，我下去。别管我了，你快回来。唐医生，今天你有事没来，真是太可惜了。这桌菜简直是人间美味。江医生，女朋友的消息要及时回，别让人家等着急了。我单身。单身多好啊！做医生的人，单身才能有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投入到工作中，去造福患者嘛。你们一个一个的都这么有志向，不像我，一整天浑浑噩噩的。哎，你们知道为什么我当初会选择当护士吗？18岁那年，因为牙列不齐，被空乘招生办给刷了下来，一气之下转行学的口腔，你都讲了800遍了，还不来？要你管我，我又没说给你听。哎，在我进这行之前，我爸妈就经常跟我说：“哎呀，牙医好，收入高，活又少。”可真进了这行之后，才发现把牙打碎了往肚子里咽的时候，根本没几个人知道。牙医他毕竟也是医啊，别人4年读完的本科，我们要和临床一样读5年。别人大学毕业工作了，我们一样要考研、考博、规培、专培，写论文、评职称、熬资历。你说我们好不容易走到现在，以为能独当一面了吧？结果呢，患者不理解，同行竞争又激烈。唉，这要是在别的工作上犯了点错，那也许还有挽回的机会。可我们医生一旦失误，那失去的可就是一条生命，一个家呀。我也曾被别人嘲讽，自卑的我不敢勇敢做梦。人们都行色匆匆，渺小的我该何去何从？就当我抬起头仰望天空，看见了一片晴空，低下头凝视深渊，看见了一片黑洞。所以说原来只有我自己能够去讲述，我也懂那些伤人的总是有恃无恐，总有千万种面孔，要记得昨天的痛。所以说，想想前几天那事儿，我们好心好意为患者考虑吧，可是呢，最后不仅落了一个庸医的名头，还要承担着职业暴露的风险。你要说我们不憋屈，那可能吗？这个世界上，没有一条路是一帆风顺的。在我踏入医科大的那一刻起，我已经做好了承担一切的准备。如果我这次真的感染了，那就是我的命，我认。但是我不希望因为我的事情而让你们后悔，成为一名医护人员。雨水浇大又落下，随便是泪还是雨吧。
你说你，咱们今天是来给江医生送温暖的，你喝成这样算怎么回事啊？你别碰我，你谁啊？小心点。车呢？车呢？注意点，有车。小帅哥，你是谁啊？我警告你啊，别对我有什么非分之想，否则我就对你不客气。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长得这么好看？你干嘛？怎么？只准你占我便宜，不允许我反击啊？小曲，你明明知道我喜欢你不是1天2天了，我在你心里到底能不能转正？你今天必须给我一个说法。什么说法？去，我要你做我女朋友。I will be the light that guides you time and time again. Anger, doubts come flooding in. You ask me where I have been. Why did I wait so late? Oh, couldn't I have changed this fate? But a little word reach out to me in faith. 哇，这也太疯狂了吧！哎，江医生，你说他们俩明天会不会？你怎么了？你是不是不舒服啊？你是不是药物副作用显现了？要不要去医院啊？离我远点，就是对我最大的帮助。我不送你了，路上注意安全。金天才，你凭什么这么自私啊？你凭什么觉得你替我挨下那一场之后，我会对你不管不顾？况且结果还没有出呢，你不一定会有事的。我只是不希望我们在冲动之下做出什么不可挽回的决定。请路过我的世界吧，是明是暗，是为你种的花。你觉得就凭你现在的状态，还能给唐医生吗？我们俩的事儿，还轮不到你来插手。江天才，你就这么有把握，自己不会成为唐毅的累赘？偷偷拆穿我牵挂，如果相爱有时差，能否陪我闭着眼说谎话？如果想念会说话，让它代替我说到嘶哑。你不爱我，不要你亲口说。光影抚摸过时间，太阳闪耀如江医生不接我电话，也不让我进门，他不会出什么事了吧？闭上你的乌鸦嘴，该做的都做了，我们现在也只能安心等结果。
吉人自有天相。如果想念会说话，偷偷拆穿我牵挂。如果相爱要时差，能否陪我闭着眼说谎话？如果想念会说话，让它代替我说到嘶哑。你不爱我，我要你亲口说。你不爱我，我要你。5岁患儿，乳牙深取合并多生牙拔除，家长强烈反对全麻。之前在外院尝试过笑气镇静和束缚治疗，可孩子一躺上牙椅就哭到缺氧，局麻操作4次全以失败告终，几经辗转来到我们院做行为引导治疗。他这个牙呀，再拖下去，我怕激发感染。这孩子的家长之前总觉得乳牙坏了没事儿，反正以后还要换恒牙。可你看看，这土地上的苗都坏成这样了，以后树还怎么长？非要等到问题严重了才开始着急上火。要不怎么说我们做医生的重任在肩呢？上周我吼那个自闭症患儿补牙，模拟成猪猪侠打怪兽，他主动张嘴配合了我半个多小时。那这孩子喜欢宇航员，不然我们就把手机包装成救援小飞船的样子，然后他每完成一个任务，我们就给他一个小勋章。他要是有这么好对付的话，我哪还用得着请你们过来帮我支招啊？局麻4次都没成功，那就说明患者已经本能的对治疗产生了恐惧。常规的引导大概率是没有办法行得通。6颗乳牙深取，4颗复杂多生牙，关键这牙的位置还都靠近神经，稍有不慎就会造成不可逆损伤。就这孩子现在的配合状况，我觉得还是得说服家长试试全麻，毕竟这是最快最省心的办法。全麻下一次性处理，他这种情况至少得3个小时打底。但如果咱们分4期治疗，第1期只做左上颌2颗，你到底有没有听我在说呀？他现在根本不是分几期治疗的问题，而是这个孩子现在根本躺不到牙椅上。他现在呀，一看到我们这些穿白大褂的，就开始哇哇哇哇在那哭。我试过的方法多了去了，全都没有用。那就不穿白大褂，穿宇航服，再找个人陪他一起治疗，让他觉得我们是同一个战壕的队友。哎，你这个方法好。胡闹吗？这不是，一天天患者这么多，如果都玩 cosplay 的话，干脆就别干医生了，开幼儿园多好啊。说的没错。妈呀，情人节咋来了？医学讲究的是效率，而不是把时间浪费在这种没有意义的角色扮演上。去年我在莱恩接触过同类型的病例，局麻条件下完成率只有9.1%，其中7列患儿因剧烈挣扎造成了舌体贯穿伤，而全麻下的一次性根治，低龄患儿治愈率高达97%。我不相信，任何一个妈妈看完这些数据之后，依然能拒绝全麻。唐医生，你的方法也过于天真了吧？你这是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位林菲儿，麻醉科新上任的副主任，以后大家就是一家人了，大家欢迎。这个病例我在来之前已经做过详细的研究了，我认为目前全麻方案是最高效的方案，而且我也有信心可以说服家属接受。林医生，医学不只讲求效率，更要面对的是人。你有真正了解过为什么患者家属这么抵触全麻吗？无非就是担心全麻对患者智力的影响，但那也只是全麻治疗，术前禁食8小时，禁水4小时，术后就算是在完全清醒的状况下，也要2小时后才能禁食禁水。即便如此，也无法排除术中术后可能产生的意外。所以在患者家属看来，哪怕只有千万分之一的可能性落到他们自己孩子头上，那就是100%的灾难。患者的父母不在身边，外公外婆根本就无法承受未知的风险，所以他们寻求一个更加稳妥的方案。
我们既然有时间也有能力做到这一点，为什么要站在他们的对立面呢？你一个人的理想主义能代表所有人吗？那如果以后遇到成千上万这种病例，你让所有的医生都要为了去满足家属不科学的期望而放弃最优解吗？患者有情感也有需求，我们更应该考虑他们的长久身心健康。他们这一次可以笑着从我们这里走出去，那下一次，他们可能对医院就不会感到恐惧，这才是我们应该做的。不然，他们为什么辗转那么多地方，最后选择我们，不是吗？江医生，你觉得呢？江医生，你没事了，江医生。哎，阴性是阴性，我就说你是福大命大，会没事的。哎，江医生没事，阴性。让大家担心了，回来就好。妈呀，大型修罗现场呀！这个病例啊，全麻有全麻的好处，啊，引导有引导的价值。我们能做的，就是给出最专业的建议，以及最有效的治疗方案。既然林医生和唐医生谁也说服不了谁，那我们就把这个选择权交给家属嘛，多大点事儿啊，是不是？啊，散了啊！哎，走。听曾院的。你这么做有意思吗？我不过是和唐医生进行正常的学术探讨，我做错了吗？而且你知道，我说的是对的。怎么，就算分手了，我连做你同事的资格都没有了？干嘛闷闷不乐的？家属不都认可你的方案了吗？你说的对，男人没有一个好东西。经过这些时间的相处，我还以为他对我有那么一点不一样，哼！结果呢？你看他今天看林菲儿那眼神，分明还带着一点旧情未了的余温。渣男！哎呀，这林菲儿她就是个典型的学术机器，只会用冷冰冰的数据说话。她哪有你好是吧？漂亮、温柔又善解人意啊！我说实话，这江天才要真跟他旧情复燃，这不天打雷劈都对不起我交的智商税，是吧？丹尼尔，28天，我如果今天没有来，你是不是永远都不打算告诉我这段时间发生的事？哎，我去！你，哎，唐一，江天才，你敢说你一点动摇都没有吗？你真的对我一点感情都没有了吗？他不过是你走投无路时的退而求其次，是一个永远都不可能被你爸认可的存在。你清醒一点好不好？给自己留点尊严。你，江天才！让宇航员姐姐看看，到底是哪个小朋友这么不乖呀？张木木小朋友，听说你以后的愿望是当宇航员，你的外婆特意让我们过来帮你实现梦想。你看，今天还带了你的小队友过来，想不想和姐姐一起执行任务啊？想。哎呀，可是当宇航员有很多检查呢。如果检查合格，才能当宇航员呢。来，姐姐看看，张大嘴巴。哎呀，这里面可有很多小怪兽呢。不要当宇航员！
不怕啊，我们去当宇航员，可以吗？我们去当宇航员，我们去打怪兽。我早就说过呢，这个办法根本行不通。医院就应该有医院的样子，看看现在乌烟瘴气的，简直就是跳梁小丑。林医生觉得医院应该是什么样子？所有的医生都应该穿着白大褂，拿着数据高高在上，对患者和家属的诉求置若罔闻吗？陈医生好像对唐医生很是用心呢。作为同事呢，我给你个建议，喜欢呢就大胆去追，千万别等到让别人捷足先登了，后悔莫及哦。林医生这么善解人意，我很好奇，当初江医生怎么舍得分手啊？陈医生有时间八卦别人的事情，不如多读读书，看看报，提升一下自己的业务水平。你那台唇腭裂修复手术还有进步的空间。你技术倒是好，可也得有机会施展啊！成天哄完老的哄小的，当心落于人后。哇，看来我们的小妹妹比木木要勇敢啊！那我们只能选一位宇航员去执行任务，怎么办呢？对哦，怎么办呢？哦，木木真棒！哥哥，你能不能轻一点？我嘴巴里的猪猪侠很乖的。我说怎么打小怪兽，他没反应呢。原来我们是没搞清楚他嘴里栖息的正反派啊！放心，木木，裴喜哥哥可是世界上最帅、最温柔的太空医生。来，木木，咱们俩把眼睛眯起来，张开小嘴巴，然后跟哥哥一起上外太空，好不好？哎，木木，对哦，真棒！很好，很好。我跟你说啊，以前七月姐姐的嘴巴里哎呦，全都是小猪佩奇呢。但现在她成了宇航员，可以带小猪佩奇一起上月球啦！对，嘴巴张开，来来来，出发喽！上月球喽！请抱抱糟糕的我吧，又烂在回忆里。江天才，你忘了我？你曾经也是这样看着我的。随便是泪还是雨吧，请路过我的世界吧，是明是暗是为你种的花。我其实想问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啊？就是这个复合麻醉，老师他讲的是先后。看你刚才上课就没有认真。如果想念会说话，偷偷拆穿我牵挂。
风太大了。没事。没事没事。哎，快进，来快快。哦。哎，小梁，别装！你是不是男人啊？你这球都接不住。七月，我不行了，我真的不行了，你就饶了我吧，咱们就认输一次吧。不可能，我乔七月的字典里就没有输这一个字。曾爷好不容易大发慈悲放我们团建一次，你干嘛那么偏要我的姑奶奶？切！快点！陈秋，准备啊！准备。他怎么来了？我不知道。本来不就是团建吗？怎么不欢迎我加入啊？你们继续玩，我们走。哦。黑姐，过来。啊。哦。哎呀，别生气，快喝一个，来降降暑。有什么好看的？看什么看？我错了，七月，不看了。来来，干杯，干杯。Daniel， 看来江医生也有不擅长的领域啊。刚刚是失误，再来一次。你行不行啊？再来。这要打起来了！再来一次。啊！哎，你俩。啊！老实待着，多好的机会，人家一会儿有的是人关心。坐下。啊，没事吧？没事。没事吧？没事，继续。于小狼，没事，我去那边休息一下。我扶你过去。走吧。小香，手疼吗？真的？这样，有点肿了，我去拿药箱，你等会儿。没事。老板为什么今天这么说你啊？我都不想说了，我那个老板啊，他天天让我改方案。谢谢。我那个 PPT 改了又改，
加班好几天了，哎呦，这好不容易啊，我才能出来放松放松。哎，在9点了。少喝点，别又喝多了。不容易。我知道，我是空降来的，你们都不喜欢我。不过没关系，我不介意，真的。相反，我今天特别的高兴，因为今天是我和丹娘相识的5475天，5475天，整整15年啊！你们说，人生能有几个15年？丹娘，这杯我敬你，谢谢你，给了林菲儿人生中最美好的时光。你喝多了，别喝了。我就知道你还是关心我的。你这个人呢，就是嘴硬。唐医生，这杯我敬你。赵木木那个案例，你确实让我长了见识。我干了，你随意。我替他喝。我们吃饱了，我们先走，你们继续吃啊。吃好喝好，拜拜。乔区，回来。既然林医生这么诚恳了，那这杯我自己喝。这一杯我敬7月和裴喜。如果不是你们，这个手术也不会这么顺利。来，哎，算了，你不用喝酒别喝了。这一杯我敬我师哥，感谢你这么多年对我的照顾。如果不是你，我可能不会这么顺利的走到现在。如果你不嫌弃，我永远是你最亲的师妹。这一杯，我衷心的祝福二位，能够早日解开误会，破镜重圆。雨水敲打又落下，随便是泪还是雨吧。请路过我的世界吧，是明是暗是为你种的花，执笔为你又写下，书信很短，可思念很长。如果想念会说话，偷偷拆穿我牵挂。如果想干什么呀？那么多人呢，刚才。江天才，你是不是疯了呀？是，我是疯了。
我过去30多年从来没有像今天这么疯过。你知道阻断药最严重的副作用是什么吗？不是头晕、恶心、发烧、起疹子，而是我整晚都梦到你在我的厨房做饭的样子。所以根本就不会有什么破镜重圆。我要你清清楚楚的知道，我喜欢的是你，唐一。妈宝糟糕的无法，又烂在回忆里碎了。雨水交代又落下，随便是泪还是雨吧。谁啊？这是？你认识吗？没见过这个老师啊。张兆和，国内唯一一个连续3届荣获金刀奖特别贡献奖的心外领域权威教授。心外的专家，他来我们这儿干嘛？儿子，要是工作累了，咱回家，让你妈给你做你最爱吃的红烧肉，咱爷俩还能下棋。你儿子小春可想你了，整天都要找你。行了，别念叨了，松开。儿子还要忙呢。哦，我怎么没想到呢？难怪人家江医生年纪轻轻就这么优秀，人家是天生基因就好啊。江医生的爸爸有个好爹，所以不用付出什么努力，就能轻而易举地获得一切，确实值得羡慕。您来这干嘛的？我要是不来，怎么能看到你在这儿给别人当儿子？那是因为你父亲当的不合格，否则儿子也不用跟别人父慈子孝。天才啊，从小到大，我为你付出了多少，你心里清楚。我也知道，你是因为你奶奶怨我恨我，我也不跟你计较。但你现在是个成年人了，不能一次次的自毁前途啊！付出。你说的付出，是把7岁的我生给体弱多病的奶奶，出去深造，一走就是5年，还是说你好容易回来一趟见我，只关心我有没有按照你规划的道路去走，也根本不在乎我想要的是什么？我只不过是高考的时候没有按照你的期望去学新华，你就觉得我是自毁前途。那我要是现在决定，我就待在这个医院，我做一辈子的牙医，你岂不是觉得后继无人了？所以这就是你报复我的方式，
把天才外科医生的手用来做这些事。这些事情怎么了？这些事情不比你在手术台上勾心斗角强吗？当年你奶奶在病床上抓着我的手说：“别让你走我的老路。”现在看来，她确实是多虑了。你没资格提她。江兆和3个字，在我这儿，跟陌生人没有什么区别。不是你那些所谓的追求，奶奶就不会那么早离开了。追求？我的追求是让国内的医疗技术提前5年和国际接轨，你知道吗？我问心无愧。你呢？你追求的又是什么？我的追求是什么？你这一辈子都不会明白。天才，不好意思啊，我不知道有人，我先走了。唐毅，正好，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女朋友，唐毅。你不是说手术很成功吗？为什么人就没了？为什么？唐毅，站住！小天才，我告诉你，能够站在你身边的只有林菲儿，你们门当户对，知根知底，她是最适合你的人。是他信誓旦旦的告诉我和我妈手术很成功，可是我妈下了手术台，没过多久她就大出血，抢救无效。我永远都忘不了我妈在病床上痛苦的样子，这一切都是拜你爸所赐。二尖瓣重度狭窄，主动脉瓣中度狭窄，半中度反流，合并房产。他妈妈那个时候才47岁，根本没有办法接受终身抗凝。卡门的手术是唯一能够最大限度提高患者生存质量的方案。我一度以为是手术过程中出了什么问题，但他作为主治医师，他从头到尾他站出来说过一句话吗？他没有。那场手术我整整做了5个小时，所有的细节我都记得清清楚楚，术中术后的所有指标都在可控范围以内。就算是他妈妈今天本人站在这里质问我，我也是这样的答案。我没有失误，我没有任何失误。他术前有严重的口腔问题，每次会诊，我都在一遍一遍地提醒你，他的这个问题很有可能造成术后感染。可你呢？你为了这个案例能赶上你的专科评选，你选择了视而不见。你以为这是我想见到的结果吗？这也不是我想见到的结果。是人就会有意外。你一辈子都在追求完美的手术成功率，知道当年我为什么离开平津吗？
因为那场手术之后，我彻底看清了你。你太偏执了。只要他再多等几个月，只要等到他的牙周炎完全好了之后，就可以接受手术。可是是你爸告诉我吗？手术后感染的几率微乎其微，就是这微乎其微的概率，他要了我妈的命。我恨透了你爸，我恨了他10年，但是我更加恨我自己。我为什么没有说服我妈再等一等啊？等？他的情况能等吗？哎，你倒是知道他的情况的呀，每拖一天就多一分危险呢。你不用再解释了。你可以指责我自私偏执，指责我医术不精，但我绝不允许任何人质疑我的职业操守。我江昭和为人处事光明磊落，不像你故意把那个女孩子安排在我儿子身边，你安的什么心呢？这就是命运。我告诉你，你休想让我儿子留在你这里。你这样的怪胎，哎，菲儿，江伯伯，您怎么在这儿啊？为什么我只要一闭上眼睛，我就能想到我妈，想到我妈喊着救命，她就救了你根本就不会懂。唐嫣，深呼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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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出来，他告诉我，仇恨和懊悔不应该占据我整个人生。虽然无法改变，但我和我妈求医无门的时候，唯一给了我们希望的人，也是你爸。我们好像见过。妈，妈，妈！经历过我的世界，生命是浪，是为你种的花，这笔为你又写下。初心很淡，可思念很长。如果想念会说话，
偷偷拆穿我牵挂。如果相爱有时差，能否陪我闭着眼说谎话？如果想念会说话，让它代替我说到死呀。你不爱我，我要你亲口说。光阴抚摸过时间，太阳闪耀如从前，以为抓得住一切。我和过去面对面，经受撕碎的已经翻篇，要怎么重写？如果想念会说话，偷偷拆穿我牵挂。如果相爱有时差，能否陪我闭着眼说谎话？如果想念会说话，让它代替我说到死呀。你不爱我，我要你亲口说。你不爱我。唐医生，你觉得你真的了解丹宁？你只知道10年前你失去了母亲，但你知道那晚她经历了什么吗？一手把她带大的奶奶病危，而她的爸爸正站在你妈妈的手术台上，因为你们，江伯伯错过了救治他母亲的最佳时机。别再折磨自己了，事情已经发生了，再怎么样也回不到过去。阿姨的在天之灵，一定也不希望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丹宁，我不认为我告诉他实情有什么错。如果你们现在连坦诚相待都做不到的话，那将来的路只会是越走越窄。我是不是还得谢谢你？你为了你那可怜的虚荣心，还有占有欲，到底还要不择手段到什么时候才肯罢休？我在你心里就这么不堪吗？是，我是不甘心。我们2个从17岁就认识了，读书、考试、毕业、工作，你人生的哪个阶段不是我陪着你的？就那么一次，就10年前我任性了那么一回，你就要抹杀掉我们15年的情谊吗？你在国外那么多年，有梦到过奶奶吗？哪怕只是一次。一个把你当成亲孙女来疼爱的人，
刚刚闭上双眼与世长辞，你却为了你所谓的机会、所谓的前途，毫不犹豫地转身就走，甚至没有想过送他最后一程。林菲儿，承认吧，你和江兆和本质上是同一类人。我对奶奶的感情不比你少，但是我相信，换作是你，你也不会为了儿女情长放弃自己的前途的，对吗？里昂第一大学头面颈外科专项进修机会，我向拜迪教授推荐了你，他已经同意了。只要你愿意，你月底就可以飞去法国。拜迪教授是整个欧洲头面颈外科协会的主席，3年只收1个徒弟。你知道这是多少人梦寐以求的机会？你不要告诉我你不心动。机会我会自己去争取，但不是现在。拜迪教授已经年近70，你错过这次，不知道得多久才有这样的机会。江天才啊，你的抱负呢？你以前的理想呢？你就真的一辈子愿意待在这个地方，给人修牙、补洞、虚度时光吗？我希望你自己考虑清楚。你跟江医生就这么结束了？你烦不烦啊？人家现在心里乱得很，你别在这添堵。哎，赶紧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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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走了。哎呀，你别听林菲儿在那挑拨离间，那感情的事儿还不得你们俩自己说了算？只要你们俩自己觉得值得，那你管别人说啥呢？是吧？要是这么容易就好了，我们之间的这个结，恐怕这辈子都解不开了。大夫，大夫，疼死我了，大夫！快看看我智齿，大夫！快看看我这智齿，可疼死我了！赶紧给我拔了吧！您这是喝了多少酒啊？酒后我们不建议拔牙。不建议拔牙，不建议拔牙，我怎么跟我兄弟们喝酒啊？快，赶紧的，赶紧给我拔了！一会儿我兄弟们都等着我下馆子呢。哎，先生啊，酒精会干扰凝血功能，影响术后恢复和麻醉效果的。您今天说什么，我也不能给您拔，我就先给您检查一下，好吧？嗯。来，张嘴。啊。哎呀，您这颗智齿的位置还有点刁钻，有点难拔呢。这样吧，我先给您止疼处理一下。您回去之后呢，24小时。先生，太医，先生，来人呐！先生怎么样了？快来人呐！快来要点，快！怀疑食管静脉破裂，慢点啊！打120，快！小心！太医怎么样了？怎么了？药，什么药啊？
信息，快！这个，他怎么了？没事了，没事了。唐毅，唐毅，没事了，没事了，都过去了，过去了。不可能分手，这辈子都别想。太阳闪耀如从前，以为抓得住一切。我和过去面对面，经受撕碎的已经翻篇，要怎么重现？如果想念会说话，偷偷拆穿我牵挂。如果相爱有时差，能否陪我闭着眼说谎话？如果想念会说话，让它代替我说到嘶哑。你不爱我，不要你。别动，让我再抱会儿。谢谢你，江天才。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谢谢你一次又一次，毫不犹豫的救我。你记住，我不是江兆和，你也不是你妈妈。我不管之前发生过什么，但从现在开始，你不再是一个人。既然你之前把我从黑暗中拉了出来，我就不会再抛弃你。那江医生，以后请多多指教。不靠近，这是属于你我的秘密。咱们科室副主任人选迟迟没定，曾院是不是在考虑江医生啊？论资历、论能力，排也该排到陈医生了吧？他可是曾院的嫡传弟子。
曾远要真有这个想法的话，早就公布人选了。你看这都过了多久了，一点动静都没有。曾远明着把江医生贬到了综合科，其实暗地里确实在培养他，准备让他后来人去上。你不应该没考虑过，还有面神经损伤的可能吗？你俩换位，手术继续。这明明就是陈医生先想出来的方案。陈医生，江天才，这都是你逼我的。江医生，都有照片，他打人啊！哎，你看，是不是就是他？是，就是他。谈恋爱就谈这种能和孩子打成一片的男医生最好。上班呢，别这么腻歪。平津医院因殴打患者而被开除的那位无良医生江某，竟然摇身一变，成了东南沿海某口腔医院炙手可热的青年才俊。是他，就是他，他一德败坏，无良医生，你是他，干什么呀？找到了吧？你不要跟我解释那么多，我又不懂你们牙医那些专业术语，弯弯绕绕的。我当时的诉求很明确，就是装假牙、做修复。哎，可是你们这个姓江的医生啊，他就是利益熏心，非得让我做什么来着？上颌牙槽骨植骨手术，先给放一个人工骨，等条件成熟了再做一个种植牙手术。哎，大家伙听听啊，这都什么跟什么嘛？哎，我已经问过我的医生朋友了，人家说这种手术啊风险极高，恢复周期还长，关键是这个费用贵的是一塌糊涂啊！哎呦，你们看你们啊，就是为了挣钱，根本就不管我们老百姓的死活啊！不管我们死活了。就是啊，我当时解释得很清楚，种植牙和活动义齿两种方案各有利弊。您是在充分了解了利弊之后，自行选择的种植牙方案，并且签署了知情同意书。我所有的诊疗疗程都是合法合规的。干呀！你少给我来这一套！什么合法合规啊？啊！我当时就是让你们给忽悠了，要不是看新闻，我还真以为你是一个救死扶伤的大善人呢。怎么你们医院连这种无良医生都敢收啊？啊？那我们以后还怎么敢放心的在这看病啊？啊！今天必须给我一个说法，不然你们谁都别想走！哎，谁都别想走！大家不要吵！江医生怎么可能是殴打患者家属那种？这里面一定有什么误会。我们老百姓哎，会不会是有人故意抹黑啊？大家先冷静一下好吧？这也太缺德了！一定给大家一个解决方案。姐，你二哥不是在平津投了几家新媒体公司吗？能不能帮个忙，去查一下有没有原始视频？我一定会给大家一个满意的答复。行，我去查查。大家先回去啊。那曾远，你可得说到做到啊！必须得给我们一个交代。我们一定要争取自己权益的，不能被他们欺负。今天这事没完，我跟你说，我还不如干别的医生。只有我一个人相信你没用，工作先停一停吧。放心，这件事情院里一定会调查清楚。只要我们大家都能做到问心无愧，我就不会让任何人受委屈。记住了，大男人要能屈能伸。别担心，真相一定会水落石出的。如果在那件事情发生之前，我就遇见了你，善后你用你那套胡编乱造的心理学给我剖析的一干二净，也许这一切都不会发生。我那哪是胡编乱造啊？
明明就是真才实学。不过那个时候，你不会就对我图谋不轨了吧？到底是谁对谁图谋不轨？敢聊不敢认啊？我哪有不敢认啊？我那是……你来干什么？怎么，不打算请我进去？女朋友管得严，不方便。干嘛来我头上啊？你们聊，我出去买点东西。真是可笑啊！我自诩是这个世界上最了解你的人，但是我万万没想到，你居然会喜欢上他这一款。如果你是来找不痛快的，你也看到了，请你离开吧。我来只是想告诉你，我虽然不相信网上那些无稽之谈，但我也不会放任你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丹娘，只要你肯去到里昂，你就可以摆脱这一切。换个环境，不会有任何人知道以前发生的事情的，你依然可以重新做你自己。我跟你说过了，我不会去的，你死了这条心吧。你是不是疯了？你知不知道，你只要完成了进修，你回国之后会拥有怎样一片天地啊？你能不能不要意气用事啊？我考虑得很清楚。为什么？就因为唐一？那我们这么多年的感情算什么？还是说，你从来就没有爱过我？爱？什么是爱？我以为我们之间曾经也有过爱，直到你出国的那一刻，我才明白我们之间不过是合适，是习惯，是责任。我们之间从来就没有过男女之情。你不要告诉我你和唐一之间就有男女之情，你们才认识多久啊？啊，3个月，你就那么笃定你对他的感情不是一时冲动？他到底有什么呀？他不过就是一个要背景没背景、要家世没家世的底层小医生，他能给你什么？你看清楚，我们才是一个世界的人。在你的世界里边，医生是要往上爬，是可以不在乎患者姓甚名谁，是要权衡利弊，提高科研效率。但是在我的世界里，医生就从来只有一件事，那就是治病救人。我见到唐一的第一刻，我就知道。你的手，先消毒消毒。没事，先处理病人。我帮你吧。没事，先处理病人。好。他和我才是一个世界的人。江天才，你是不是忘了，到底是谁陪你在实验室里度过那些日日夜夜？可你知道我从来就不想迈进那个实验室吗？我一看见那些实验数据，我就头疼。是你一直一厢情愿的认为，你陪我做了那些实验，我就会很高兴。林菲儿，一直是你，自始至终是你拉我进了那个不属于我的世界。我们从来都不是一个世界的人。
如果想念会说话，让它代替我说到死呀。你不爱我，不要你亲口说。你不爱我，不要你。不好了，江医生，出事了！什么时候的事？1个小时之前，隔壁邻居送过来的，是七星河下间隙感染。都怪我，他最近没怎么来医院复查，我就应该去家里看看他。你现在还在停滞中，你别担心，陈医生在里面呢。儿啊，爸对不住你，没看好小春，也没照顾好你妈，爸有罪啊，爸有罪，爸有罪。蒋阿姨那么好的人，有罪啊！怎么会？爸有罪，爸有罪啊！怎么样了？怎么样？跟阿姨告个别吧。蒋大夫，谢谢你这段时间陪着我们2个老家伙过家家。很多错过的遗憾是没有办法弥补的。如果当年我也有机会和奶奶告别，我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你，别跟你爸之际好好相处，赶紧扯个家，奶奶才能安心啊！蒋大夫，你是一个好人。要是我儿子将来回来的话，替我转告他，我在厨房等他脚的柱子里给他留了他最爱吃的腌咸菜。让他记得回家看他。不要！不要！奶奶，奶奶，奶奶！
儿啊，回家，跟我回家。大村小村还等着咱呢。我们想好了，这样能帮助更多的人。时光梦没有被停止，我能救回的。请抱抱糟糕的我吧。九阿姨送来的时候，已经太晚了。雨水浇大又落下，随便是泪还是雨吧。事情不应该是这样的。我一次又一次的提醒他，要注意柯大爷的口腔状况。我从来没有想过要给他做检查。是我的问题。如果我但凡再细心一点，也许这一切就不会是现在这样子。天才，你看着我，你看着我。没有人希望这样的事情会发生。蒋阿姨她是糖尿病合并颌下间隙感染，这样的并发症本来就很难去预防，再加上发展特别迅速，我们已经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做到了最好。光阴抚摸过时间，太阳闪耀如从前，以为抓得住一切。他怎么样？萎靡不振的，我从来都没有见过他像现在这样。那你真的相信新闻里说的吗？当然不信了。你要的原视频我找到了，那患者家属我们都认识。
爸爸。小老板，这海螺怎么卖啊？唐毅姐姐，哎呦，唐毅姐姐，你今天不上班吗？那个帅哥哥怎么没来？你们两个吵架了吗？你怎么这么多问题啊？我要先回答你哪一个啊？你看，我给你带了什么？小熊。喜欢吗？喜欢。唐毅姐姐，你没来的这段时间，我每天都要好好刷牙的。真棒！我在裴喜哥哥的直播间学了好多口腔知识呢。我长大以后也要当医生，那样的话，每天都可以见到唐毅姐姐啦。怎么这么棒啊？哦，对了，你眼睛恢复的怎么样？有没有不舒服啊？没有，我眼睛恢复的可好了。爸爸说我要一辈子记得给我捐献眼角膜的那个人。等我长大了，我也要帮助别人。哦，对了，宝贝，你能回答姐姐一个问题吗？当然可以啦。你跟爸爸去过平津吗？去过呀，我跟爸爸去进货。你看，我还摔掉了一颗牙呢。是一个医生哥哥把我送进医院的。那个医生哥哥可凶了，但是他的手又大又暖，跟唐毅姐姐一样。唐医生，您怎么来了？周师傅，爸爸，你看，这是唐毅姐姐送给我的礼物啊。唐医生，有什么话，我们去那边说吧。拿好碗啊。周师傅，这不是真相吧？唐医生，我知道你是好人，我也知道你和江医生的关系，但你是你，他是他，你不用替他说好话。周师傅，我们都不相信他会做出这样的事情。如果中间有什么误会，我们可以解释清楚。但是流言蜚语真的会毁了他的职业生涯的。没有什么误会，你看到的就是事实。他为了先救那个有钱人，就把我女儿丢下了，凭什么？我女儿摔得那么惨，满脸都是血，一直喊着疼。我一次次的求他，可他呢？他就是个冷血无情的人渣，他不配做医生。可你知道吗？就是你口中的这个人渣，他20岁就拿起了手术刀，他是平津医院史上最年轻的主治医师，他可以24小时连轴转8台大型手术，他可以为了一个个素不相识的陌生人跟权威专家据理力争，就为了那1%的治愈可能。这样的人怎么可能会因为患者的身份而区别对待呢？我跟你道歉。当时确实是我的问题，后来你女儿的手术顺利完成，但是我态度不好，没跟你解释清楚，是我不好。张医生，隔壁这个是秦院的朋友，先来处理一下。生命体征平稳，就先从 CT， 头颈胸腹全扫。这里不是有医生吗？医生，快！病人正在清创，谁允许他拉开床帘的？我是你们秦院的朋友，我儿子现在伤得很重，我希望你们先给他检查。头盔面罩内有血迹，面部全未见开放性创口，可能会有口内损伤。别摘头盔。血氧多少？血氧88。开启第3通道，准备手术。好。医生，是我女儿先来的，她内伤还没检查清楚，我……哎，这干嘛？你接手清创。好的。还在我之所以先救那个人，是因为我当时判断你女儿的情况暂时比较稳定，而那个人如果不立刻手术，她的生命就会走到终点。我知道我现在不管说什么，都无法弥补当时你女儿受到的痛苦，但这就是真相。在医生的眼里，病人没有贫富贵贱，每个生命我们都尊重。其实是我对不起江医生你，
你也是个好人，我真不是故意要害你的。我当时就是气不过我女儿遭了那么大的罪，我没想到事情会变成这样。我后来有想站出来替你解释的，可我看到那些捐款后，我实在是没有办法。我母亲她在住这个监护室，一天就好几千，我女儿的眼睛又看不见，我实在是走投无路了。那些钱，我不该拿那些钱，我就不该拿。是我对不起你，周师傅，我没脸见你。快起来，周师傅！我哥查到了那条新闻的背后推手。先起来再说。你应该感谢我没有把你做的事情说出去。周师傅，快起来！对不起你啊，蒋毅。随你吧，不重要。快起来！起来！谢谢你。就打算这么离开了？不然呢？等着你这个胜利者来看我笑话。事情已经过去了，没有人会追究真相。你用不着拿你医学世家、天之骄子的光环来施舍怜悯。我程培阳做过的事，我认。就因为唐一？或许吧。在你出现之前，我以为我会是那个能陪他走到最后的人，可现实就是这么冷酷无情。你轻而易举就可以取代了我的所有。他是一个独立的人，不是谁的附属品。他喜欢和谁在一起，那是他的选择。我们是公平竞争。公平？公平？公平吗？公平吗？你们这种人，生来就站在巅峰，享受着最好的资源，享受着所有人的仰望。而我呢，我拼尽全力，穷其所有，想要到达的终点，也不过才是你们的起点而已。你懂什么叫一无所有吗？你懂什么叫笨鸟先飞吗？你见过你爸妈凌晨3点佝偻着腰蹬个3轮在街边卖菜的身影吗？你看见过你兄弟姐妹低声下气厚着脸皮去借钱的时候的卑微吗？你经历过连续8年每天只睡3个小时，在宿舍里半夜也要蒙着被子打着手电看书的日子吗？你没有，你永远也不会懂，因为你生来就拥有一切。是，我承认，我嫉妒你，我嫉妒的要命。我没有家世，没有背景，没有人脉，我最难的时候连一桶泡面我都要分2顿吃。我努力奋斗了这么久，就是为了能够和过去的生活说再见，
就是为了能够让所有我在的人都可以过得更好一点，就是为了能够在我喜欢的人面前能够更有底气一点。我有错吗？我有错吗？为什么？为什么就连这一点点的希望都不能留给我？我从来没有觉得你低人一等，我也没觉得我自己高人一等。甚至如果我处在你的位置，我可能做的还不如你。你什么都有，什么都不用愁，当然可以冠冕堂皇说这些漂亮话。你只看到我头顶上天之骄子的光环，但你看不到我背后小心翼翼过的每一天。就因为我父亲是江兆和，我从一出生就注定要继承他的衣钵。我没有你童年的无忧无虑，也没有选择自己兴趣的权利，甚至没有父母亲人兄弟姐妹的陪伴，我没有自己的时间。而我做的这一切，仅仅就是为了配得上江兆和儿子这个身份。我每一天都小心翼翼，兢兢业业，如履薄冰。我生怕有一点差错，如果出错的话，同事就会觉得我是靠关系，我走后门。你觉得我就不累吗？你觉得我就不会觉得压抑和痛苦吗？我选择不了自己的出身，但我知道我的未来该怎么走。我这么做，不是为了向谁证明自己，而是不想让自己遗憾。你呢？你这么多年的努力拼搏，就是为了超越我？那比我优秀的人比比皆是啊！难道你以后的每一天都要活在和他们的比较当中，去超越他们每一个人？我不管你信不信，但我从来没有把你当作假想敌。我觉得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路，而我要做的就是比昨天的自己更好，就足够了。自己的路，当初我以为，只要我有满腔热血，就一定可以帮到更多人。可现实呢？现实是哪怕我拼尽全力，也改变不了那些根深蒂固的偏见和歧视。我学了8年的专业，苦练了10几年的技术，到头来在别人面前，甚至不如机器3秒钟生成的方案有可信度。我这么样到底算什么？我什么都不是。如果每个人都跟你一样做逃兵的话，那我们这个行业还怎么发展？你觉得单凭我们俩就能改变这个行业的生态？不试试怎么知道呢？你还是不打算劝他去里昂吗？劝。我们这一行最重要的就是尊重患者的主诉。他想留下，自然有他自己的道理。10年前，我记得国内能做复杂口腔种植的医院屈指可数，那进口材料也是贵得吓人。但是现在呢，材料国产化了，价格也便宜了，老百姓也都能看得起牙了。我看着江天才面对那些患者露出真挚的笑容，
这难道不比他收到李阳的邀请函更加有意义吗？不管你怎么说，我都不会放弃。我爱了他15年，就算你们2个在一起了，我也不会坐以待毙的。其实你每一篇关于术后镇痛优化的论文，我都读过好几次。我当时就在想，你是如何把麻醉做得这么精准的？一个能让患者在清醒状态下无痛完成手术的麻醉师，那对于我们口腔外科来说，简直就是守护神了。你犯不着恭维我。没有，一点都没有恭维。我经常在想，我如果自己能用最新的技术帮助一个先天性牙缺的小朋友，让他重拾自信，重获笑容，能够不再自卑地捂着嘴笑，那我自己也会很自豪，很骄傲。希望我们都能成为各自领域里最亮的那束光。保重，林医生。如您所愿，满意了。陈佩阳才刚走，你就迫不及待地推我上位，这不把我架在火上烤吗？以后我怎么做人啊？你小子，少得了便宜还卖乖。你以为我不知道那李阳的进修机会，是你让给人家陈医生的？为什么是综合科？颌面外科，否则免谈。年轻人，不要把平台当成能力，有才的人，在哪儿都是巅峰。知错能改，善莫大焉嘛。毕竟他在专业上也是个不可多得的人才。那你就那么能肯定，他回来以后不会再跟你争个你死我活？我愿意相信，相信的力量。江医生，这么快病人来了。那你先忙，我随便逛逛。好的。来，让哥哥听一下啊。没事啊。只是肚子里面啊长个小虫虫，哥哥带你去消灭它。走。哦。江天才，明明就是做一个口腔探查，你为什么给我整那么痛啊？你的这颗智齿，就跟你这个人一样，长得又丑又歪又野蛮，那不使点劲儿怎么看得清啊？哈哈哈！明明就是你技术不过关。你别出去乱说啊，让别人听到，我这个副主任的脸往哪儿搁？哦，那你给我个封口费呀。
牙疼就要冰敷啊！我国口腔疾病的发病率逐年上升，而且越来越年轻化。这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我们口腔医生的任务越来越艰巨，责任越来越重大。我们不仅要提升我们的临床水平，更要加强宣传口腔健康的重要性。七月，你真决定去预防中心了？那儿的活可不比这儿轻松啊！我觉得宣传科普才适合我，我肯定要去。宣传科普才适合我，我肯定要去。别。像种植机器人、AI、数字医生这些高科技的应用，其实正在逐步改变我们传统的治疗方式，让医生的治疗更加精准、高效的同时，也让患者的舒适度和满意度有所提高。我不仅可以精准分析患者口腔状况，提供个性化治疗方案，还能看脸猜心，判断他们的情绪和需求，给予他们最贴心的关怀。看，我们的小伙伴来了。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各位可能都要拜我们兄弟为师了。真不愧是曾院培养的徒弟啊，真是青出于蓝而胜于蓝呐。可我倒觉得，这机器虽然精密强大，但更宝贵的还得是我们人，是我们各位中国口腔医生，因为我们有着永远无法被替代的温度和同理心。有车祸伤员即将送达本院，请各部门医生做好接诊准备。有车祸伤员即将送达本院，请各部门医生做好接诊准备。有车祸伤员即将送达本院，请各部门医生做好接诊准备。人们都行色匆匆，渺小的我该何去何从？就当我抬起头仰望天空，看见了一片晴空，低下头凝视深渊，看见了一片黑洞。所以说原来只有我自己能够去讲述，我也懂那些伤人的总是有恃无恐，总有千万种面孔，要记得昨天的痛会成就今天的梦，而我终将成为冲破自由破茧的蛹，成为煽动翅膀山谷的风。